真正足有爱心的，身体有障碍的人，想要穿到一双合脚、舒适的鞋啊，是真困难。彰化市长邱建富就甲伊凯达格兰学校的同学哦，做伙来关怀这慈生仁爱院47名身心障碍学生，是送予每一个人一双新鞋啊。而且这鞋店的头家哦，搁免费替因量身打造手工鞋，一生哦头一回穿到舒适的新鞋啊，是拢真欢喜。对于弱势身体残障朋友来讲，要穿一双舒适的鞋，不只是经济问题，嘛必须爱特别制作的才会当穿到下脚。市长邱建富看到慈生仁爱院的医生有这个需求，就结合做伙伫凯达格兰学院上课的组员，做伙送爱心鞋和医生的活动。是吧？啊，我给你耶。各位。啊，这里盖吧。太有盖啊！哦哦哦。我去活动的潘新奇甲市长等人替义兴穿上新鞋，心中满是喜悦的感动。我更感到说，真的，我们把东西哦送到一个真正的需要人的手上哦，啊，他们真的上有的车多，那他不会表达，你知道吗？但是感动而流泪，很多人当然他们流泪，那念的话，那一生哦，也是他们最好的一双鞋子了。我很感动啊，看到他们真的哦，虽然会比较恭维比较长，你知道吗？但是都流泪了哈、哦。我那蝌蚪啊，吼，那个勇士骑在蝌蚪，哦，看得很感动，他真的是，他真的是把吼一些需要的东西放在需要人的手上，然后感觉真的很好。定做的爱心鞋一双要4000块左右。当初捐赠的这群好朋友，搁顾虑预算不够，但是同款是捐赠者的做鞋啊头家柯高昌，看到感动的画面，就大方答应外收费，和市长深深感动企业家的神情。大中华新闻，陈文清，彰化采访报道。